就以前他在打呼的时候，就那个我们在外面的那个门外就听到那个战车要开始了，那个一睡着就开始了。对对对对对，那个真的很大声。那我想说我是一般的上班族，我隔天又要上班，又听到这个声音的时候，你真的是睡不着，睡不好，然后你精神又不好，然后真的是一个很困扰的一件事。有时候很生气，可是又不能跟他讲什么。然后有时候他又有那个耳鸣，又听不太到。然后他睡眠不好的时候就耳鸣，就听不太到的时候，你讲话就要很大声，跟他用吼的。然后他听不到的时候，你用吼的时候，他就觉得说我在大声什么？我要跟他吵架是不是？我说其实应该不是嘛，对不对？那就是他有这种困扰。